珍爱台湾，让人民过好日子。欢迎收看《无色觉醒》，我是苑举正。我在大学里教书，经常与年轻人接触，很多年轻人都为了找事情而面对了生活中最重要的抉择。不过有一件事情我觉得非常奇怪，就是他们每一次在找工作的时候在意的都是薪水的高低，有的时候就是强调3万啦4万。我有一些学生他的素质比较好啊，认为自己的话呢高不成低不就啊，对于薪水感觉到很不满意。我跟他说这个观念完全是错误的，你应该注意的是你自己的竞争力，而不是你的薪水的高低。为什么？因为你的竞争力的话呢，是一个人的潜能发挥，进一步做好人生开创事业的准备。而薪水的高低的话呢，其实实际上来讲，就你个人的生涯规划而言，并没有什么实际的意义。好，那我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下，年轻人的前途在哪里？年轻人要如何培育竞争力？年轻人要培育什么样的竞争力，才能够开创他自己的未来？首先我们要谈到竞争力应该严格来讲分成两种，一种的话呢是我们在受教育中的科系，你学到的你的应用的地方，比如说你懂得数理化，你比如说你懂得管理，比如说你懂得媒体，比如说你懂得设计，这方面的话呢就是在学校的教育中你可以学得很好。那另外还有一种呢，就是我们在学校里呢应该教导大家呢是属于心态的培育。什么叫心态的培育呢？心态的培育在学校的教育当中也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因为你心态的培育的情况下，你可以有三种心态：第一，你要认知你的前途在哪里；第二，你要认知你的将来工作在职场上你要做什么样的态度来面对你职场中的挑战；然后第三，你的心态当中的话呢，要能够做进一步的发展，这样子的话呢，才能够不失你作为年轻人在人生的创业过程中做准备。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心态的准备，就是目前为止我想了很久，我在台大教书的时候，我非常多的学生他们在生活当中往往就会强调自己有政治上的浪漫，有政治上的理想，有社会上的要求，有社会上的平等。但是我要告诉大家，经济上的繁荣，经济上的富裕，经济上的开创其实是最重要的。目前为止我们针对的年轻人，在台湾地区的年轻人，你具有什么样的优势呢？你具有跟大陆的经济的发展同文同种，语言甚至在生活习惯都有一样的情况。你要了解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优势。为什么？因为在全世界都想要能够在中国进一步发展他们的生涯的国家非常多，可是因为对于习惯的不了解，对于语言的不熟悉，甚至对于传统的认知不同的情况下，他们的机会都跟我们远远不能比。这个是我们的一个优势。同时大陆目前为止已经是世界上第二大的经济体，我坦白讲，不是每个年轻人都有能力到什么华尔街呀、啊，到什么什么新加坡啊，到什么个别的地方去闯荡一番，那需要一种特别能力。可是我们今天在这边我们所面对的年轻人，他们本身在语言上的训练，在传统上的生活，以及在社会上的理解，都非常适合让自己的视野能够扩大。亲爱的年轻朋友，事实上全国人都要了解，让年轻人有进一步的发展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为什么？因为目前为止大陆在发展上需要的是有才华的人，有能力的人，以及在心态上非常健康的人。我们国家的人大家都应该共同的捐弃成见，放下我们在政治上的分歧，大家为年轻人的前途好好想一想。他们要的是把握现在的机会，运用自己的优势，能够创造自己的前途，能够在大陆上的工作，而且这个工作的话呢，除了就业上心态上的调整，要能够面对各式各样的挑战，要能够按照自己的兴趣，按照自己的能力，按照自己的所作所为做进一步的发展。这一件事情对于我们整体年轻人来讲，我个人认为是我们全国无分大小，甚至于在我这个年龄的人，甚至在于我们做老师的人，甚至我们做老板的人，都应该要有这种共同的心态。很多人会觉得在台湾这个比较优渥的环境，
在整个训练的过程当中，很多人会用什么草莓族啦、吃不了苦啦、嫌高啊、嫌低这种方式来讲我们的年轻人，大错特错。我们年轻人的要的是一个心态，这个心态里面的前提是要我们全国人达成共识，让我们所有的年轻人能够接受考验，能够把自己的视野扩大。我问大家，你要扩大你的视野，有没有比到大陆去扩大你的视野更重要、更有意义的？至少你在训练自我成长的过程当中，所有的困难、所有的不如意、所有的辛苦，都会变成人生中非常重要的训练的一部分。所以我们受的教育当中告诉我们本质学能，但是我们受的教育当中还有一部分在培养我们认知未来的兴趣。年轻人的前途在哪里？年轻人的前途在于扩大你的视野，了解你的认知，然后面对你的前途。这里头最重要的是你的选项要增加，你的选项越大，你的机会越多，你的前途在发展上来讲越对于你个人生涯的创造是比较有利的情况。如果你看到这个情况而不自觉，而如果我们的社会是分裂的，如果我们有人对于大陆发展的情况并不能够表达他真正能够训练我们年轻人的刻苦耐劳的精神，训练我们年轻人懂得如何安身立命创造自己的前途的这种情况下，如果再这样子干耗下去，我们是坐失良机啊！我告诉大家，错过了这个机会，错过了提早往跨海西征的机会，我相信几十年后年轻人慢慢就跟我一样面对人生中的第三阶段，慢慢老了，那个时候你就突然发觉我们的年轻人目前所面对的机会可以说是千载难逢。珍爱台湾，让人民过好日子。我是苑举政，我在无色觉醒。